大家好，我是冰冰，是费俊团队的一员。现在5到11岁的儿童可以接种新冠疫苗。这里我们谈谈作为家长，为了让您的孩子接种疫苗，您需要做哪些事情？首先，您可以上网预约，网址是 vaccines.gov。您可以选择您附近的药店、杂货店、医疗诊所或医生办公室，大多数地方都要求预约，因此您必须事先预约。疫苗是免费的，并不需要保险。如果您需要帮助，请拨打电话到703-324-7404。我们的电话接线员会多种语言，可以为您提供帮助。让您的孩子接种疫苗非常重要，因为疫苗可以保护孩子们免受新冠病毒的侵害。在此，我们感谢您和您的家人为我们社区的健康做出的贡献，谢谢。